Hi, alright, welcome to Jason's English Classroom. 好，欢迎回到 Jason 的英文教室。那我们今天要进攻的主题是几点几分跟星期几几点几分星期几？那一样，你可以看一下之前的教学影片，好，再来做今天的题目会比较轻松自在啊。那一样，先按暂停吧，你们先做一下哈，我们再一起来检讨。好，我看第一题哈。OK，Number one，A 说什么呢 ？Is it？B 说 It's Monday。好，关键字哪个字？请说。对 ，Monday 嘛。OK， 关键在这个字啊 ，Monday。Monday 是星期一嘛，所以对方应该是说星期几，才会说它是星期一嘛。OK， 所以应该是说星期几叫做 What day？ 所以大家选 What day is it？What day is it today? Alright， 所以答案应该选。What day? Alright， 好，那第二题，一样都是 is it。好，所以这没办法判断，不会写不用怕，继续往后看，它会给你线索。好，继续往后看，它会给你线索。看 B 就什么 ？It's 6 a.m. 哦，现在是早上6点半。早上6点。就是早上6点。好，所以对方应该是问什么 ？What time？ 问几点几分，人家才会回答你几点嘛？哈。所以这题应该选 What time is it? What time is it? Alright， 好，这两题是热身题。好，接下来开始慢慢的深度了。好，那第三题 ，The classes， 这堂课是7:30， 很简单，应该说这堂课是在7点半开始。这堂课在7点半开始。那到底要加介系词吗？还是不加介系词？不会，那我就偷偷看上面。几点几分 ？It is 6 a.m. 它是6点，没有介系词哦，所以这里不加介系词，是这样吗？错，还记得吗？我们其实1年级上学期的课程有讲过，哪时候需要介系词？好，我们写下啊，哪时候需要介系词？写这边啊，你的时间。到底哪时候前面需要加介系词？很简单，当有事件的时候，当前面有事件，有事件的时间要加介系词。这边有事件的时间你要加介系词，什么意思呢？我们看一下啊，你看7点半是时间嘛？我们看有没有事件？这堂课是在7点半，这堂课就是个事件嘛，对不对？所以这堂课就是个事件，所以有事件这个就是事件嘛，这个就是事件嘛。所以我们说有事件要加介系词所以要加介系词。那我们说几点几分的介系词用什么？用 at， 所以答案要选。这是几点几分的介系词，所以应该是说 The class is at 7:30。Alright, at。那我们回顾一下之前的，你看为什么这个没有介系词？为什么这边没有 It is at 6？为什么没有介系词？你看一下他只有问 What time is it？ 他问你，现在几点？他说现在6点，有没有事件？没有啊，我只问你几点嘛。所以这边是没有事件。你看，现在6点。没有事件就不用介系词，很重要的观念，记得有事件再加介系词，没有事件就不加介系词。好，我们看第4题 ，OK。Mother's Day is second Sunday of May。May 要大写，我帮他改一下。May 要大写 ，May 要大写。原谅他，电脑他今天感冒，身体不太舒服，所以会显示错误。好，应该是 M-A-Y，M 写下来。OK May，OK， 所以应该说 Mother's Day is 应该说母亲节是在第2个礼拜天 ，second 是第2个礼拜天 ，second Sunday of May， 5月的第2个礼拜天。好，母亲节是在5月的第2个礼拜天。那到底要不要介系词？来问你
有没有？我们刚才讲过，时间哪时候要加介系词？有事件的时候要加介系词。好，我们看一下啊、这边是时间嘛，我们看到 Second Sunday of May， 5月的第2个礼拜天，这不是时间吗？有没有时间？哪时候要加介系词？要看有没有事件。好，看有没有事件？事件，母亲节是个事件嘛，对不对？它是个事情，有事件啊。好，所以有事件，有事件哦，所以要加介系词，要。好，所以要选介系词。好，介系词它给我2个 on 跟 at， 记得哈、表示星期几特定的日子的哈、星期几它的介系词是用什么？用 on。好，所以大家要选 on。OK， 所以它是 on the second day。On second Sunday of May， 哈，应该是 on the second Sunday。这边应该加个 the 比较好，应该是说 on the second Sunday of May。It's on the second Sunday of the May。OK， 电脑太舒服了，今天原谅它，好像感冒了，天气太冷了。好，再来我们看一下，我们回顾一下，然后我们看这边，你看哦，那为什么这边 Monday 前面没有加 on？他是问什么 ？What day is it？ 今天星期几？他说今天星期一。请问这个时间前面有没有事件？今天星期一我没有讲什么事情嘛，所以没有事件就不用介系词。好，电脑这次没感冒，它是答对的。好，我们看第5题。6题 ，OK，a quarter to 10 is， 这是进阶的啊。A quarter to 10是10点15分，10点还是9点45？好，什么叫 quarter 呢？我们先解释一下。quarter 它其实是1/4。好丑哦，再一次。好，再给它机会哦。quarter 是1/4的意思。那一个时钟转一圈有60分钟嘛？60分钟的1/4等于多少？15。好，所以 quarter 又有另外一个意思，它叫做15分钟的意思。好，它是15分钟。它是15分钟啊，所以 quarter 是15分钟。好，他说在一个15分钟就 2是到，10是10点，所以在15分钟就到10点了。应该自己可以想象啊，在15分钟就到10点。好，所以在15分钟就会到10点，所以是几点？9点45嘛。9点45不是在15分钟就到10点了嘛 ？Alright， 这是进阶的题目。好，所以这一题要选 9:45。OK，a quarter to 10 is 9:45。Alright， 那是今天的几点几分跟星期几的综合考评。那里面有一些很不错的观念要去理清，好，这是小细节。那这些观念都影响到后面英文的发展，好不好 ？Alright, very good. So I'll see you around. 继续加油哦。对了，打个分数吧。Alright, perfect. Alright, see you around. 继续加油喽。